花儿开得妖娆，女儿心事又有谁知晓？问天无语，月儿笑，花园相望人寂寥。痴情人得不到，也忘不掉。寒雨过，夜未央，天出现一丝光亮。牧笛笑深情，山河岁月催人老。一腔深情无以报。再相约，听见花朵记得我，到底是一时的情未了。这也太欺负人了吧！周英，千万不能答应他啊！我当场就已经回绝了，但只怕对方不会就此罢休。我跟你说，他如果来硬的，我就上北京去告他御状。老四，别冲动。周英啊，你打算怎么办呢？看现在这情形，一股不让，只怕是过不去。我同意，花钱买平安。说实话，我们也有失误。这一次机器织布局挣钱，我们却没有上下打点。这一次张长青突然发难。我想啊，目的也在这儿。哎，二哥，那到底得多少钱呢？先问问赵大人吧。对啊，问他。当初我们为了凑这些谷银，我们几乎都倾家荡产了，他心里一清二楚的。哎，还有二哥，这一个女婿半个儿，这好赖也算咱们半个吴家人，对不对？这胳膊肘不能朝外拐呀。少奶奶，赵大人有重要公务，今天不见客。那麻烦你先帮我通报一声。赵大人说了，无论是谁，一律不通报。那赵大人今天是什么重要公务啊？我不能告诉你。陕西巡抚赵白石3年前招募陕西机器织布局商贾，营私舞弊，将所有股份悉数出售给泾阳梧州市，并从中渔利，着令刑部侍郎纳同彻查，据实回奏，钦此。起来吧。赵大人，还有什么话说没有？我只有4个字：无稽之谈。老爷，张先生来了，在书房。事情我已经知道了。老师，陕西道监察御史上了一封密折，皇上和太后看了以后很震怒，把这事儿交给了贝勒爷。贝勒爷于是派纳童来查。
让他们查吧。当时幕府的所有过程都是公开的，泾阳人人都有目睹，一问便知。只怕那童还没出京呢，回奏的折子已经写好了。不会吧？不会吧？上密折的察哈尔是贝勒爷的表亲，查案的那童的爹从前是贝勒爷的手下。你想一想，会是什么结果？身正不怕影邪，除非他们想颠倒黑白。黑白根本无用，现在是对方想处心积虑的掀翻你，大不了就不做这个官呗。糊涂，在其位才能谋其政。居庙堂之高和居乡野之远，这有天壤差别。你若还心存报国之志，就应该知道这其中的厉害。老师教训的是，事情虽然急，但是还没有到无可挽回的地步。贝勒爷权势熏天，我们还是可以抗衡的。有一件事情，你必须马上着手去办。何事？把陕西机器织布局的股份全部收回，并且要快。这算是条件吗？老师，我已经为你不遗余力了，你总该报效一番吧。如果我要是做不到呢？你必须做到。只有你把机器织布局的股份收回来，我才有把握把这场风波消于无形。你要是做不到，那我也只能是爱莫能助了。你只有收回股份，那就是立了大功一件。老师，我甚至可以保你上到陕甘总督。老师，我是爱才的，但是我爱的是可用之才。你要是桀骜不驯，不为他用，那老师我也只能是坐视不管了。老师，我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你说我们非常有缘，因为你的名字跟我的名字加在一起，一清一白，恰似做人，就当净白如石，风骨长青。是，我是说过。那您刚才跟我说的那番话，又算什么？我是在帮你分清形势。时局复杂，人心叵测，只有背靠大树，才能够立于不败之地。大树，在我入世之际，我就立下誓言，绝不结党，绝不营私。白师啊，经过这么多年的官场磨砺，你竟然还如此天真呢？你真的以为这个世上就是黑白分明吗？我告诉你，黑中有白，白中有黑。都是浑浊一团。就算这个世上全是浑浊一团，但在我心里，至少是黑白分明。水至清，则无鱼。先生，多说无益。我已经决定，你一意孤行，到最后。你将一无所有。送客。我倒是真的没想到，贝勒爷这次会叫你来。这是我主动跟贝勒爷请的差事。京城啊，我待腻了，出来看看风景，顺路看看老友，这多好。咱们兄弟俩有几年没见了？3年了吧。每次我都是看着阿坤回去复命，就是一直没见着你啊。哎。对了，
我临走之前啊，贝勒爷告诉我，那复命的折子已经写好了。但是如果你还有更多证据的话，那样就更好了。我都已经准备好了。这个是金阳10多位富商联名状告赵白石假公济私，扶持吴家，打压他人。挑头的这叫沈四海，啊，没错，沈四海是金阳十分有名的富商，而他平时啊性情宽厚，可是这一次连他都看不过去了，可见赵白石真的是惹了众怒啊。行，那这个我先收下，回头一块帮您递上去，够不够？如果不够，我再想其他办法。够，太够了。光绪19年4月初8，奉赵白石在陕西兴办陕西机器织布局，擅权渎职，致民怨沸腾。现将其办理不善之处降旨宣示资，据吏部遵旨，将赵白石一以革职，实属纠所应得。赵白石着诏不议革职，钦此。谢主隆恩。经过1个月的加班加点，这一批货马上就完工了。放心吧。好。赵主任，赵来人。机器织布局会办梧州市何在？是我。还不出来迎接卸任陕西巡抚？陕西巡抚董廷旭，董大人到。落轿。大人到了。你就是机器织布局的会办梧州市？是，见过董大人。打今儿起，我就是机器织布局的总办。你作为下属，需事事向我禀报，待我同意之后方可定夺。是。这洋人的机器都在里边。董大人，里边请，您一看就知道了。梧州市还不赶紧进来为大人解说一下机器？啊。我真没想到，这次扳倒赵白石竟然这么容易。按理来说，他是有后台的人，他后台怎么也该保他一保啊。可没想到，他后台竟然顺水推舟。哼！哎，沈老板，这可是京城的吃法啊，跟金阳大不相同啊。是。怎么样？好啊。我告诉你，贝勒爷最好这口了。是吗？好吃。杜老板，贝勒爷如日中天，那些人也应该识时务吧？还真不是。那些人虽然这次对赵白石见死不救，但是他们对机器织布局可是死死地握在手里啊。
他不仅让他的人接了陕西巡抚的位置，还把机器织布局总办的位置也一并接了。听说那机器织布局去年的纯利是80万两银子。什么？80万两？那下一步，我们不仅要把那寡妇给打倒，还要找机会把那机器织布局给抢过来。这些东西看着慢慢搬，如果实在装不下的，就可以不要了。是。赵大人，夫人，我可以为你作证。做什么证？当初募股之时，我绝对没有贿赂你，而且是整个陕西都无人认领这股份，最后才落到吴家的。他们要的不是真相。如果是因为机器织布局利润可观，招人妒忌，我可以将我手中这80%股份拿一些出来，用来打点上下官员。他们要的也不是这点银子，是整个机器织布局。就因为我不同意回购，才连累了你吗？我此次被革职，是遭人暗算。谁呀？北了爷。是因为我吗？你太高估你自己了，北了爷可能都不知道你是谁。他们认定我是李大人的人，所以要清除异己。这老爷和少奶奶都聊了那么长时间了，他们都聊什么呢？这是你该管的闲事儿吗？张长京对机器织布局是志在必得，我有一种预感，他们下一个针对的就是你。当初签了协约，盖了大印，他们拿不走机器织布局的。再说了，我也不是徐润，我既未滥用资金，也未任人唯亲，所有账目都是清白的，也没什么股权交易。他们拿不走机器织布局的。我又何尝有把柄？大不了，这机器织布局我不要了。不，该坚持的还是要坚持，即便是要放弃，也不能让他们轻易得逞。你现在在干嘛？水也不烧，柴也不砍，桌子也不擦，院子也不打扫。你以为你是谁呀？你是杂役，不是学生。还愣着干嘛？还不去打扫院子？啊！下一个。放着好好的沈家二少爷不当，来这里当下人，还被人喝来骂去。你说，你到底图什么呀？我图个心安。连爹都不叫一声。爹，我们爷俩好好聊一聊。我还有很多事要做。哎，你这样作践自己，就是为了跟我赌气？赵白石已经被革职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就前几天。因为什么？以权谋私，把机器织布局的商股全都给了吴家。这种理由也有人信啊？泾阳商家联名上书，不由得不信。商家是谁啊？不会就是你吧？
又是杜明礼支持你那么做的，是不是？栽赃陷害、弄虚作假、颠倒黑白，爹，还有什么坏事是你做不出来的？爹，我错了。从今往后，我再也不会劝你跟杜明礼分家了。因为我看得很清楚，你跟杜明礼根本就是同一类人。星儿，这个世上没有黑白，只有阵营。如果你不想被对手打败，只能选择杜明礼。我之所以不择手段，只不过是为了能活下来而已。你不用那么卑鄙，一样可以活下去。停不下来了，爹，总有一天你会后悔的。我现在也顾不了那么多了。星儿，爹再坏，也是你爹。家吧，我不回去。爹老了，很多事情管不过来了。如果我今天跟你回去了，我这辈子都办不到杜明礼。你知道杜明礼背后的靠山是谁吗？我管他是谁呢？只要找准时机，哪怕他是王公，哪怕他是贵族，我一样办得到。你要干什么？变法图存，改变中国。爹，你做不到的事情，我能做得到。少奶奶，少奶奶，你怎么还不睡啊？睡不着。啊，那我让千红来陪陪你。不用，我在外面透口气就进去。啊，少奶奶，这棵树不太安全，明天我让人把它砍了。别砍，千万别砍。我就说爹怎么能找到这儿来，一定是你出卖我。少爷，夫人想你想的都生病了，我实在是不忍心，所以才告诉夫人的。你不会怪我吧？我若真的怪你，就不会留你在这里补衣服了。
你说说你，干嘛非要跟老爷犟呢？你要是退一步的话，全家人都高高兴兴的，那岂不是更好？你们都以为我在跟老爷赌气，其实不是。哦，对了，有一次我听老爷说，前段时间吴家压得我们喘不过气来，现在什么赵大人垮台了，所以我们要开始收拾吴家了。那你要不要去提醒他一下，让他避避风头啊？我跟他之间已经是山高水长，他成也好，败也好，与我何干？星儿，娘，哎呦，娘，哎呀，你怎么来了啊？你能下床了？二少爷，夫人刚能下地就来看你来了。杏儿，跟我回家吧啊！我不回去。你哪里吃得了这种苦嘛？哎，没事的，娘，我都习惯了。可是，娘，我真的习惯了。我跟你爹都说好了，他不会再逼你做什么了，你想干嘛就干嘛，只要我们一家人在一起。我现在只想安安静静的待在这里，清清静静的多读几本书。这里，娘，如果你再逼我的话，我就再换地方，我保证你下次找不到我。行，我不逼你，只是这里……夫人，您放心吧，我跟少爷都商量好了，我隔段时间就来照顾他，您就不用担心了。玲珑啊，二少爷，我就托付给你了啊！是夫人。夫人，这件也要晾晒吗？当然。夫人，抽个签吧。财运得失，官运简通，学业升志，子息顺逆，不止不要钱。抽一个吧。请。其间日暮闻何物？杜鹃啼血猿哀鸣。春江花朝秋月夜，往往取酒还独倾。此乃中签。夫人关注之人，才情绝伦，但官运并不亨通，除非贵人相助。无
张夫人，你也来烧香拜佛呀？是求子吗？那一定是为了白石。白石还好吧？自从白石出事以来，长青就没睡过好觉。这不，我今天也是出来给他找药的。都怪我们，连累了张先生和夫人，也不得安宁。哎呦，这事儿怎么能怪你和白石呢？你们俩也是被别人连累的呀。要怪，就怪那个。长青啊，经常跟我说，这么多学生中，最有出息、最有本事的，一定是白石。没想到，他竟然这样毁了前程。白石，当初要是多听张先生一句，就好了。你也别太难过。那天，我听长青说，此事不是没有转机的。还有转机？有。长青说，只要白石愿意和那个乌州市撇清关系，他就有把握去说服李大人起复白石。只是白石的性格十分执拗，恐怕他不会采纳呀。我可以劝他，如果他不听你的劝呢？你有把握他能回心转意吗？还有一个办法，就是让那个梧州市不要再继续当的机械织布局的会办，白石就能脱身了。可是，怎么才能让我那嫂子不当会办呢？我跟你说，这件事啊，张长青觊的是你的全部股份，你只给他20%，他恐怕不会满意。要不你再帮我安排一下，我跟他再谈谈。行。我想跟他谈谈你。我？只要他愿意帮你，我不介意再多付2成股份。这个你不用操心，我是实在不想再与他共事。张夫人，谢谢您，但是我还是不能这么做。你要是回心转意了，就到我家来找我。哎，对了，今儿怎么没见到一妹妹啊？哦，她早上就出去烧香去了。我前段时间见了她，觉得她好像有心事。是吗？我这个妹妹啊，天真善良。我嫁入东园之后，除了吴聘，就与她感情最好，最合得来。她能嫁给你，我是既为她高兴，也为她担心。这金阳虽然也不远，但对她来讲却是第一次离家，难免会觉得孤单。你以前忙，现在有空了，还望你对她多多体贴。我心里有数。世上最美好，莫过于有情人终成眷属。你要多多珍惜啊！夫人回来了。嗯，老爷呢？里边会客呢。最近机器织布局的生意是越来越火爆，甚至有洋人客商
他们都想到我们这里来拿货。我们每天安排职工2班倒都赶不上进度，我估计下个月啊开始得增加人手。本来我还打算跟你商量一下，能不能再多增加几台机器。那天啊，我本来也想跟老姐，你还要去哪儿啊？你不用跟着我。吴一，张夫人，给。这可是让白石回心转意的唯一办法了。不行不行，我不能这么做。如果我这么做了，我成了什么人啊？男人就是要建功立业，可白石却有一身才干施展不出，只有你才能让他走出这困境。可如果我这么做了，他会怎么样？不会怎么样的，无非就是一点惩戒，这对他以后只有好，没有坏。吴一，白石能否度过此劫，起死回生，全看你了。你要当机立断。婶婶，前2天你娘过来，还跟我说起你呢。是吗？她是有点着急。她说，你和赵大人成婚那么长时间了，还没动静。她怎么说起这事儿？这可是大事。真是瞎操心。当娘的都这样。你跟赵大人还好吧？挺好的。哎，圣龙泉来了一个新的坐堂大夫，要不请他看看？大婶儿，我好久没看见嫂子了，我去看看她。她一早就出去了。没事儿。她如果不在，我就等她。吴一今天的神色好像有点不对呀，肯定是因为肚子的事儿闹的。姨小姐，少奶奶不在。啊，那她什么时候回来？她一般很晚才回来。那我在书房等等她吧。嗯，好。易小姐，请喝茶。你先下去吧。好。
这是我们的应收账款，这是还未支付的欠款，这是支部局的总资产，这是每天的产值。我争取在月底前把股份的事情解决。你能不能在月底前给我结算一次？能。你打算分割多少？我想最少也要1/3吧。也就是说，官家出10万两银子买了价值100万两的股份。是。都别动，把机器关了，都站到那边去。董大人到！来人呐，给我把吴周氏抓起来。是。董大人，你们搞错了吧？没错，抓的就是你。干什么？哎，你们怎么打人呀？给我搜！放开我！走。几番缠缠绵绵织成面，我问思念应从哪边采？一轮明月升起来，行走在茫茫月光的中间，我不能久留于伤感。待天空云舒寂寥，我发现你从未离开我身边。遥遥相对，漫天清辉，再从容看一遍，恍若雨水。忍不住一时凭空以为岁月有痕都在心扉，独自在茫茫月光的中间，我不能久留于伤感。待天空云舒寂寥，我发现你从未离开我身边。遥遥相对，漫天清辉，再从容看一遍，恍若雨水。忍不住一时凭空以为岁月有痕都在心扉。行走在茫茫月光的中间，我不能久留于伤感。待天空云舒寂寥，我发现你从未